回到前进晚报新闻现场，带观众朋友来聚焦到的是高雄台南地区，在八到九月期间至少传出十多起的嫌犯加霸王游的案件，其中台南归仁分局派出所这获报之后，比对了嫌犯长相及作案车辆，赫然发现这嫌犯都是同一名的林姓男子，经过埋伏将人当场逮捕。这嫌犯在屏东偷车之后悬挂注销车牌四处犯案，终究难逃法网。监视器画面拍下加油站人员替轿车加完油后正准备上前收钱，没想到驾驶的林姓男子却快速把车开走，加油员跑了几步却还是追不上，一整个傻眼。光是高雄台南地区就发生十多起类似加霸王油的案件，台南归仁分局获报后比对嫌犯长相及作案车辆，发现都是同一名林姓嫌犯，经埋伏后在超商前将他逮捕。于9月12日巡线在本市南区与第六分局共同缉获犯嫌，初步清查该嫌涉及十余起类似案件。其实早在七月间，脸书社团就有人抛出作案车辆在行驶时擦撞其他车辆，却涉嫌肇事逃逸的文章。后续警方查出车牌早已注销，车辆又是权利车。原来林姓男子先在屏东窃取这台车后，挂上假车牌，在八到九月间多次利用加油站大夜班人手较少的机会，四处加霸王油。受害的加油站在站内挂出公告，提醒员工注意这台车。本所已诈欺案受理，该车牌经查证预卷注销。林姓嫌犯平时居无定所，以车为家，遭到警方查获时，身上还被起出毒品及吸食器等违禁品。讯后依照涉犯窃盗、诈欺、毒品罪嫌，移送台南地检署侦办。记者杨文华台南报道。